叫停反恐战争，裁减过时装备，投入史上最高的研发经费。美国国防部新财年预算对于所谓大国竞争磨刀霍霍。魏老师，这份预算总体上给您什么感觉呢？看了这样的一份预算案呢，就可以看出五角大楼要花大价钱去打大仗。首先我们看到美国空军和美国海军所占的军费份额还是比较高的，那么这也体现出美国一贯的这种军事思维和战略思维，就是利用强大的海空力量针对对手进行包围、进行遏制、进行威慑，像新一代的福特级的核动力航母，改进型的弗吉尼亚级的攻击型核潜艇，包括呢星座级的这种远洋的护卫舰，都会提升海军的远海作战能力。在空军方面呢，不仅会大量的装备 F-35A 隐形战斗机，而且还会加速 B-21 隐形轰炸机的项目。B-21 隐形轰炸机不仅可以投掷这种精确制导武器，未来呢很可能也会配备小个儿的高超音速导弹。另外一个非常值得关注的就是美国的太空作战部队，那么它的经费确实非常高，这就意味着未来美国太空作战部队它的建设会加速，不仅具备强大的这种信息战的能力和情报战的能力，甚至也有可能会在太空部署一些进攻性的武器装备。那么像这种太空作战力量的发展和强化，显然不是针对弱小对手，肯定是针对这种强大的军事强国，或者是美国眼中的所谓战略对手。美国加大国防经费的投入，可以说呢，在为大规模的战争是在做准备。新财年美军预算中用于新技术研发、测试和评估的预算创下历史新高，超过1100亿美元。这是不是反映出美军有危机感？黄老师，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危机感呢？我觉得可以这么说，因为我们知道美军它是一个一直是靠技术优势来确立战略优势的这么一个国家，所以你看历史上美军都是靠我的武器装备技术比你领先至少一代啊，至少是半代以上吧，到一代这样一个水平，我去打击对手，这他才有绝对的把握。但是从现在的情况来讲，美军他确实感觉到如果重新未来面对大国博弈、大国竞争的时候，他觉得自己不是没有技术优势，而是技术优势他觉得正在缩小，而且以他自己觉得能够看得见的速度在缩小，甚至面临新一轮的技术革命。一些现在我们能想到的，甚至包括一些我们现在根本想不到的新型作战武器技术乃至新的作战模式都将出现。如果在这些领域美军觉得不要说我跟你齐头并进啊，我领先不了你，我觉得我未来的日子都没法过。